一觉醒来，打工人的天又要塌了。根据麦肯锡全球研究院的一份报告，20年之内 AI 将替代目前50%的工作岗位，这真不是危言耸听。微软在用上 AI 智能体做开发之后，一口气解散了1.5万人的团队。扎克伯格也说打算在今年年内就让 AI 替换中级工程师的工作。现在咱们大多数的打工人就像第一次工业革命时期的马车夫，随时可能会被历史的车轮碾压。那在这个人工智能时代，什么样的职业它不会被淘汰？首先就是很难标准化的工作。你像这个电话销售、客服这些很多它都是用标准话术来应答的，就很容易被 AI 抢饭碗。但是像互联网公司产品经理这种岗位它包含了大量非标准化的工作。你像做调研问卷、写文档、画原型、跟开发 battle， 而且不同的产品、不同的功能，它工作差异也很大，就很难被 AI 取代。现在大量行业其实都离不开互联网，而有互联网产品的地方，基本就需要产品经理这个岗位。手机 APP、网站、汽车的智能中控、工厂的智能大屏，这些其实都是产品经理设计出来的。第二个就是提需求和做选择的人，因为 AI 再强，它总得有人提需求吧。AI 想出的方案再多，它总得有人去做选择和判断吧。真做错了，也总得有人去背锅吧。咱们还是拿产品经理来说如果你只会照抄其他的产品，那大概率还是会被 AI 取代。相反如果你擅长的是研究用户的核心需求，提出合理的需求，并选择这个最有效的方案去执行，那就很难被替代。其实我们都知道，当时代的趋势来临的时候，你躲是躲不掉的。而且比 AI 更可怕的，其实是比你先学会用 AI 工作的人。如果坚持做马车夫那淘汰是早晚的事儿。比如网传的某企业裁员，它裁员的标准就是你会不会用 AI 完成工作。所以如果你已经在从事这个产品经理工作，或者打算未来转型做这行的，想保住饭碗，想要有提升，就一定要把 AI 变成你的工具。比如陌刀，它把人工智能的各种功能都集成进来了，你不用再去做很多重复造轮子的工作，把重点就放在研究用户需求，把这个用户需求去转化成合理的产品需求。比如你发现产品数据不好，留存率低，转化率低，对吧？第一时间你就把你的这个数据和问题你扔给他，使用深度思考功能，让他来帮你找找原因，找出这个问题原因以后再让他帮你整理出这个产品优化的需求文档。当然他给出的这个优化方案可能很多最终还是你需要结合实际情况去选择这个最优的方案。我觉得这也是未来产品经理最该关心的事儿。接着你用这个原型工具里面的 AI 帮你生成原型和各种组件，别人费劲画一个组件的功夫，你整个原型都做好了呀。所以你看人工智能就是把双刃剑，你越怕它越会被它淘汰，而你把它当成工具，主动去拥抱它，就能利用它达到你的职业新高度。